文化中心呈现，欢喜来唱歌。节目开始。 大家好，大家好，我们来啦！浮云散，明月照人来，团圆美满今朝醉。 亲切是他，鸳鸯戏水，红裳垂盖，碧莲开，双双对，恩爱。这软风儿响，这好花。 吹柔情蜜，满人间。双手借给我们，大家一起来。浮云散，明月照人来，团圆。 美满今朝醉，亲切是他，鸳鸯戏水，红裳垂盖，碧莲开，双双对，恩爱。 这软风儿响，这好花吹，柔情蜜，满人间。大家好，我是陈建斌。大家好，我是李佩芬。大家好，我是浩浩。借由这首《月圆花好》送给大家。 也祝福大家中秋节快乐，花好月圆，月圆花好。如果会唱的朋友，请跟我们一起唱哦。对，今天是大家唱的一个活动。双双对，恩爱。这软。 这好花吹，柔情蜜，满人间。浓情蜜意满人间，这首歌曲送给大家。欢迎收看《欢喜来唱歌》。 健康又快乐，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哎呀！斌哥啊，您今天变成文人了是吧？对，我就是站在这里给你们闻的人。不要笑掉大家的大牙嘛！你是文人，我就是诗人了。好，诗人、文人，那我是什么人呐？你是坏人。哎呀，要
要坏掉的人呢。不要这样不礼貌哈。OK。哎，你们知道我念的是哪首词，谁写的吗？谁写的？我懂。问我就知道啦。这首不是邓丽君写的吗？哎呀，不是啦，我懂，是王菲。哇，西北假烂的，你们两个非常没有文化哈。没有文化真可怕。我听的是这样的吧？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停！你这个排骨精，我不要听你讲那么多。这是苏轼的词《水调歌头》哦。哎，你刚才唱的是《但愿人长久》，邓丽君跟王菲都有唱过。中秋节也常听到这首歌。哇，你还知道《水调歌头》啊？是呀，如果没有字给你看，你知道是《水调歌头》没？你呀，我看你最多知道红灯码头啊。好啦，你们两个不要吵了，反正我们就是要来庆祝中秋节，就讲呢，要做什么文人、什么诗人的。哎呀，我是用心良苦呀，让你们这些多些文化啊！你们真的不懂我的苦心呢。哎呀，了解大哥的一番用心、一番苦心。那大家要知道哦，所以呢，大家要了解我们的用心良苦。所以呢，在这边呢，再一次的温馨的问候我们现场的朋友，跟你们祝声大家下午好。当然，我们也不要忘记呢，我们今天还有在Facebook还有 WeChat 的朋友，这是我们在网络上收播的好。有什么原因吗？为什么中秋节烤肉？因为月圆人团圆，希望呢用这个烤肉的时候呢，大家都可以回家一起来这个参加这个小聚会啊，对，然后跟看看嫦娥啊，对不对？大哥呢？我啊，农历中秋佳节就是小弟我的生日。哎呦，真的！哎呦，选8月15哎，就是令伯的生日。莫非你是那个柚子、兔子？我就是月饼。8月中秋哎，对，真的哇哎，他们说呢15出生的哇，很棒的哎。什么畜生？出生，你才畜生呢！出席了，出事了，出事！哇，你每年都要出事。没事。所以没事。大哥在8月15的时候，你都怎么样的庆祝生日？诞生，生日啦，农历的生日。对，那我不知道哎，你知道吗？我也不知道哎，大哥今天讲才知道嘞，哎，真的嘞。所以你不是我的听众了。你们知道吗？是你没有讲过啦。有，我在还是你每年都换生日？对，每年换农历7月15，可以吗？因为
我们不可能不知道啊。对呀，没，因为我们都帮大哥中秋节过国历的，对，很少过我是农历的。对对，阳历嗯阳历9月22嘛。哈是是是。所以下个礼拜就是大哥的生日了哈，是那我们先预祝你生日快乐。不用，红包准备好就好了。啊，这实际一点了，现在经济不好，实际一点。跟你讲，你笨，包不要讲什么跟你讲红包笨死人，就不用祝福大哥生日快乐嘛。那你要说什么祝他生日快乐就叫你包红包了，对不对？要包的啦，应该要包的啦，老人家给他开心一下嘛，对不？我跟你讲，我就今年过生日，好，下来就不过。啊？为什么？要等到81岁再过。哇，81岁啊！哇，低调低调，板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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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给他们知道。 OK， 不要给他们知道。哇，你还81回了啊，看不出来。哇，这老当益壮。一知影本不要紧了，差不多了。不会啦，等嘿咻，等嘿咻。当然，我们就用祝福来祝福建明大哥，好不好？来，掌声鼓励鼓励。年年益寿，老当益壮，祝福大哥心想事成，生日快乐。好，那今天呢是以中秋为主题，是我们介绍第一位歌手出场。哇，这位是来自我们广州的好朋友，中国广州啊。说到中秋节就要到月亮嘛，所以呢，马上呢，第一位这位歌唱实力水准超高的呀，这个月亮的亮，他的名字当中就有亮的这个字哦。对，他就是月亮的孩子，哎呦，叫做谢亮子带来的歌曲《月儿像柠檬》，欢迎。就像是鱼儿在双游海中，两旁的椰子树是海浪冲冲，多逍遥，其乐融融，默默情意通。我俩摇摇荡荡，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大家晚上好，不对，是下午好。开一个玩笑，因为每一次演出都是在晚上，今天是第一次下午表演啊。你们好吗？今夜的风儿也撩人心胸，我和你不是在那虚幻梦中，多有情夜已深沉，情深比酒浓。我俩摇摇荡荡，
们知道亮子来自中国广州哈哎，在广州他也是个节目主持人，在电视上哈。那你们在广州是怎么过中秋节的？广州过中秋节其实也跟这边大同小异。我发现其实新加坡的中秋节日的气氛也非常的浓厚。在很多的这个活动啊，像猜灯谜啊，吃吃月饼就是一定要的了。对，但是好像你们这边多了一个灯笼，我们那边好像没有这么，没有提灯笼，不是有，但是没有你们这边这么就是这个灯笼特别的多。需要这么夸张吗？没有提灯笼，我们那边比较注重吃，你看，所以你看吃的我这么胖。那我想问一下，在广州来讲的话，或者是在中国来讲的话，这个中秋节是公定假日来的吗？就是中秋节之前，大家就会已经开始在聚餐了什么的了。是，就是在中国就是有一个吃文化嘛，见面也是吃，朋友也是吃，亲戚也是吃啊，就是我一回家就是吃。不过没有休息了，那天还是要工作是吧？那一天有工作，但跟大多数是半天。那么到了晚上就给大家去团聚，也是聚餐，算是月圆人团圆的。廣州嚟到講廣東話，廣東話。呢度有冇廣東嘅朋友啊？哇，有啊！哇，其實都幾多下，我聽到好多嘅同事一齊講㗎嘛，係嘛？咁啊，其實本嚟我今日想揀廣東歌，但係咧諗嚟諗去，好似廣東歌冇咩好熟悉嘅月亮嘅歌。月亮有冇嗰啲兒童嘅歌曲啊？月亮光光，月亮光光，月光光照地堂。唔係，月光光照地堂。咩檳榔香啊？對，就係呢隻歌咧，其實咧就因為我哋好耐冇唱啦，所以啲歌詞有啲唔係咁記得。本嚟今日想唱，但係諗下好似唔係好熟，就冇唱啦。對，要唱熟一點的，因為要唱月亮的很少。下次我應該要準備這個月光光啊，蠻好聽的，蠻好聽的。月光光有另外一個意思啦，叫做即係你個月嘅薪水咧就光光啊，月光族，月光光，月光族，我們講月光族嘛。哇，原來是月光族，月光光的，有這個講法，月光族嘞，真的就是每個月用到光光的。剛才他們唱月公公，月公公，我還以為是月公公來了，我也以為是公公，月公公來了啊，對，沒聽清楚，以為是月公公啊。是的，好吧，好吧。但是它的發音是有點像啊，月光光嘛啊，係啊，咪月公公啊。亮子也是一個節目的這個策劃人哈，經常有策劃一些演唱會啊。是，還有一班呢很熱愛表演的哈一個組合亮晶晶。建明大哥跟佩芬都有參加過我的節目啊，但是我們也是希望把一些好的歌手好的節目呈現給我們所有的觀眾們，也是經常會跟我們的這個善濟醫社合作，讓他帶一些聯絡所的一些長者來觀看我們的表演。是很棒很棒，回饋社會。那在疫情期間呢，這個亮晶晶的這個平台呢，哈，經常做線上直播，對，因為那個時候現場沒有開放，所以我們就會在線上提供一些節目給大家，那麼讓我們的這個觀眾們能夠坐在家裡也能看到，在手機上也能看到。像我們今天也有很多我們在線的朋友 ，OK， 也可以在我們的公屏這裡呢，打上呢這個留言，互相的祝福一下。是的，那要接着下來呢，就要歡迎我們的梁子係咪啊？梁子啊，梁子，謝梁子啊。唔好讀歪咗啊，梁子啊，梁子就娘子了，梁子啊，廣東音是有13個音，差那麼一點點就不一樣了。中秋節呢，我是覺得您就柚子啊，什麼都可以吃，就月餅就少吃了啊。我就是有一年吃這個月餅吃到現在好像都沒有下去，所以要小心。因為你的身材越來越像月亮啊，改名不要叫亮子，要叫圓圓了。那個疫情啊，好像是也是會讓人家越來越圓。沒有關係，高矮胖瘦無所謂啦。但是就是那一天，我跟建明大哥有一次一起吃生日蛋糕，我就發現。原來他是這樣吃，怪不得他沒有圓我圓。他是怎麼吃呢？蛋糕？因為那個有一個朋友過生日，他吃蛋糕
他说他对我讲，哦，你吃整块呀、我说怎么那不是吃整块吗？他说我是吃一个小三角哎。他说气比一下。他说你要学我，是吃旁边那个小三角。我说哦，怪不得我做老师以后胖了，因为我每一个星期都有学生过生日，每个星期他不吃2、3块生日蛋糕啊。是，就是佩芬跟亮子啊，它2种身材的代表一个西施2种一个杨国家贵妃啊的经济情况。啊，您呢是代表我们新加坡国富民强，啊、国富民强，这个是已经国情啊差不多衰弱了哈，濒临战争状态，已经连食物都找不到了。假的，所以我们下一首歌曲要给大家唱什么歌？瘦有瘦的美，胖有胖的美啊，不一样的。美人嘛，我们的4大美人都有，西施是这个纤纤细腰，杨贵妃是这个比较胖雍容华贵，对，就不一样的美啊。瘦有瘦的美，胖有胖的美啊。我们百花齐放。医生最喜欢那种胖的美。哦，为什么？因为一定有3高嘛。哎，我还要去查一下。瘦的也是有3高的，真的，瘦的都有3高。不要以为自己瘦的没有恐分，胖的恐分。胖的真的，这我要注意了，我还是饥饿一点，饥饿一点比较好。那下一首歌曲给我们呈现什么歌嘞？我想带来一首这个中国的民歌。这个真的要胖才能唱啊，瘦了好像不够气唱。哎呦 ，OK， 真的，我瘦了以后，我就觉得好像唱这首歌没有那么好，胖一点比较容易唱啊。对了，因为也比较有靠山。好了，自圆其说。对，因为他的原唱者比我还胖啊，韩红嘛。OK， 好，那带来这首《天路》送给大家，希望你们喜欢，谢谢。我们高难度的歌曲，欢迎亮子。我站在青青的牧场，看那身影披着那霞光，像一片祥云飞过蓝天，为藏家儿女带来吉祥。我站在高高的山岗，盼望铁路修到我家乡。一条条巨鹿翻山越岭，为雪域高原送来安康。是一条神奇的铁路，把人间的温暖送到边疆。从此山不再高，路不再漫长，各族儿女欢聚一堂。我站在青青的牧场，看那身影披着那霞光，像一片祥云飞过蓝天，为藏家儿女带来吉祥。
上岗，盼望铁路修到我家乡。一条条巨鹿翻山越岭，为雪域高原送来安康。呀，是一条神奇的铁路，把人间的温暖送到边疆。从此山不再高，路不再漫长，各族儿女欢聚一堂，幸福的歌声传遍四方。谢谢大家，天路送给你们。谢谢亮子精彩的演唱，好不好听？现场的朋友。哇，今天下午的时间呢，大家的掌声都非常非常的多。我们在后台呢，就听到你们非常热烈、非常有礼貌的拍拍手，谢谢大家，谢谢你们的拍拍手，是我们舞台上啊所有的艺人呢最大的动力、最大的鼓励。好的，那我们在每一次我们欢喜来唱歌，都有我们主持人的演唱时间。那今天我就来打头阵啊，为大家带来的歌曲，我们来唱有关月亮的歌。我不知道所有的可能年轻人对这首歌就比较不熟悉一点，我们长辈朋友可能对这首歌会比较熟悉一点点，就带来这首歌曲《我爱月亮》，一同欣赏。全场的朋友，双手是否可以借给我？有一个风雨的夜晚，我正在回家的路上，那风雨打在我身旁，有个念头跑进我心坎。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我愿意高高挂天上，放出那柔情的光芒，温暖了人们的心房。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我愿意高高挂天上，指引那失意的姑娘，叫她们不要再彷徨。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微弱的光芒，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大城高小巷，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在那银河畔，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山川到海港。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我愿意高高挂天上，在夜里时常放光芒，云儿有情人都成双。让我们来听一下前面的朋友，掌声加尖叫声在哪里？让我们听我们楼下后面的朋友，掌声欢呼声。照耀着那微弱的光芒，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大城高山下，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在那银河畔，我照耀着那，照耀着那山川到海港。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我愿意高高挂天上，在夜里时常放光芒，愿有情人儿都成双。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我愿意高高挂天上，在夜里时常放光芒，愿有情人儿都成双。雨停了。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月亮。假如我是一个月亮，月亮。
我愿意高高挂天上。谢谢，我爱月亮送给大家。哇，刚刚这边有听到尖叫声哈，是谁？是谁？再来听一下，1、2、3。哇，谢谢。我台湾人来讲，查甫人真够爱，以后你的子孙都会生双胞胎。同意的话，请掌声鼓励一个来。谢谢。好，接下来我要为大家带来的也是台湾的闽南语歌曲，非常大家熟悉的一首歌。如果你会唱的话呢，请跟我大声一起来唱，好不好？带来这首歌曲《望月想爱人》，等来欣赏。谢谢楼上的朋友，我有看到你们的拍拍手，谢谢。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我爱你不是一字也两字。我不甘予你孤单一个点向你。我希望会陪伴你身边。但是我踮在他乡，只有忍耐，换你们唱。给自己一个热烈掌声鼓励鼓励。来哦，到底来哦，开嘴的大富贵哦，嘴巴一张开，金钱就会滚进来哦，一起上。我不是存心要来耽误你，是因为环境，予我的人这如意。我无奈心情，只有声陪安慰你。我以后会真心照顾你。现在我踮在他乡，只有忍耐，请准备。耶！隔壁的拍手拍得更大声哈，拍手会横财就手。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我爱你不是一字也两字。我不甘予你孤单一个。我希望会陪伴你身边，一起唱。但是我踮在他乡，只有忍耐，最大声。耶！请给自己一个热闹的掌声欢呼声。哇，原来今天我们所有的观众都是深藏不露啊！请把你们的电话交给我，下个月就帮你们报名黄金年华。
来比赛一下哦。好的，万灵夫人时间到此告一个段落。节目继续，我们要欢迎到的这一位，哇，这位可厉害了，在我们的这个刘家昌音乐教父来到我们新加坡，他的个人演唱会，这一位就是他座上的特别嘉宾的演唱嘉宾。今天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非常荣幸邀请他来到我们的现场，为大家献唱歌曲。首先，他要为大家带来他个人的第一首歌曲《敖包相会》，掌声鼓励，欢迎鲜红。谢谢，谢谢浩浩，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送上的一首歌曲。十五的月亮升上了天空哟，为什么旁边没有云彩？我等待着我的情郎哟，你为什么还不跑过来哟喂？如果我没有天上的雨水哟，海棠花儿不会自己开，只要哥哥你耐心地等待哟，你心上的人儿就会跑过来哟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如果我没有天上的雨水哟，海棠花儿不会自己开，只要哥哥你耐心地等待哟，你心上的人儿就会跑过来哟喂，只要哥哥你耐心地等待哟，你心上的人儿就会跑过来掌声鼓励鼓励。谢谢，你好，浩浩。鲜红老师好。浩浩老师好。没有，我还要叫你鲜。好乱，好乱，好乱。我平常都要叫她鲜红妹妹好。是的，是的，我特别喜欢别人叫我妹妹，而且她我不喜欢别人叫我姐姐。哦，对，为什么？因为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因为我就是妹妹啊。如果被人家叫说鲜红姐，就年纪有点大；如果被叫鲜红姐姐，就年纪很小。要叫鲜红小姐姐。小姐姐有差吗？有差很多，差很多。跟我们所有的现场的朋友，还有我们线上的朋友，大家问候。是各位亲爱的每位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好，非常的欢迎你们今天来到文化中心啊，为
和我们欢聚在一起。是我们鲜红小姐姐，对，每次啊，在她在舞台上啊，真的都非常的认真。你看，光是她这个一身打扮，你看从头到脚，就非常值得大家先给她一个最热烈的掌声鼓励。谢谢，这个是。彝族服装，彝族服是彝族服装。彝族服是有分哪一些？这个是属于云南的少数民族。云南这一边。云南我知道有白药啦，其他我比较不懂。云南白药，云南白药治这个酸痛啊。是。那你本身是？我是来自中国的江西省。江西，我们是出景德镇瓷器，还有美丽的庐山。和道教发源地龙虎山。哇，龙虎山啊！对。我只知道1、2、3，比较不懂龙虎山。好讨厌哦，没法聊天了吗？这不是？可以啊，当然可以啊，对不对？而且你看，江西出美女。谢谢。对不对？同不同意啊？谢谢。是哈。谢谢。对，而且真的可以担任我们的这个音乐教父刘家昌先生的演唱嘉宾，非常荣幸。怎么会有这个这么好的机会？因为刘家昌先生他就在江西的龙虎山开了一个酒店。真的。对，他是长期住在那个地方的。所以偶尔会回美国啊，在台湾。所以他在开幕的时候，我有被邀请去。参加他的开幕式，他也有开一个演唱会，是对。你们知道吗？他演唱会都是那种那个等级不一样的。然后近期就是刘家昌，之前很久还有参加过成龙先生，对。他不是那种对外的，他是那个赞助商。Mattel 公司是赞助 Mattel 那个公司就不用讲，我们不需要帮他打广告。对，没有广告费置入，是他出了钱给他，所以他来做个表演，就邀请你哈。对，所以非常的荣幸。今天呢，大家下午也可以听到您的好歌声。对，太好了，谢谢。平常中秋节都怎么过呢？您中秋吃月饼。吃月饼。点灯笼的年代我已经过了，应该不是在点，我不可能拿个灯笼。在新加坡都是中秋节点灯笼，是。所以如果是在台湾的话，其实是元宵节才有点灯笼，对，就不一样的。对，是这样。中国也是吗？中国应该就是中秋节中秋15，特别的不一样哈。元宵节不是耍龙灯的吗？我跟你讲话，你好吵哦你。对，这个铃铃了，一直在，声音很大。对，他轻轻的动一下，他全身就对，全都铃铃。来动一下给大家听，有没有感觉好像牵一只牛去哪里？有没有？对，这样子是一直很多声音，但是真的非常的美丽，非常的漂亮。也谢谢你们对我们今天下午的节目的尊重。谢谢，应该的。好的，接下来我们要来听我们鲜红小姐姐要带来的什么歌曲？太好听了这句话。OK。Hello， 太好听了，开心到不知道要介绍下一首歌了。那我们鲜红小姐姐要带来什么歌曲呢？鲜红小姐姐要为大家献唱的这一首《三朵花》。好的，那浩浩小哥哥就退场了。谢谢你了，谢谢。今天为大家准备的歌曲呢，都是要搭配我的服装，所以选的歌曲就有点不一样啊。那么接着就为您唱唱这首《三朵花》，送给大家。你唱一句歌，我用什么歌来对呀？花呀花呀花耶，你唱一对三朵花，一朵花对的是心相逢，两朵花对的是燕双飞，三朵花对的是心上人。对三朵花，你唱一句歌。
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这么多人啊，大家好！哇，每一次如果有来的话，大家我会记得我无？会记得哈，然后我就是什么人呢？我就是小喜乐啦，嘿嘿，哇！自从上个月啊，我的老爸啊，哇，那个老喜乐啊，差一点点被诈骗集团骗了，你们还记不记得？哇，整整3万块钱呐、啊！哇，惊死我，惊死我，惊死我！好家在有我在嘞，要不然呢、哎呦，早就是3万块了，被骗走了啊！之后呢，我不放心，嘿嘿，所以这个月我很聪明呐、我去申请的，哇，去选到了一位，哎呦！很漂亮哦，还不错的嘞。这个佣人来我家里帮忙啦，除了可以看我老爸，搞我老爸过后，也不要被骗，就更可以照顾他的生活起居，他的饮食。这个女佣不错嘞，哇，她精通很多语言呢，有这个 English 啊，英文，还有呢华文华语，还有嘞，还有福建话嘛是真高的，还有。潮州的哇，真牛嘞！所以伊名啊，佫真古锥的，真好听嘞。我来甲叫出来，人呢？Hello， 拉迪赛 ，come， 拉迪赛。Yes, sir. 那，哇 Sir. ，Yeah， 哇，你们看 You call my name. Yes. My name Latisha. Latisha， 我在这边 ，Sir。拉迪莎我比较不会记啦，拉迪赛比较好记啦。No, sir， Latisha。哇，拉迪莎，你很厉害嘞，你还会跳舞啊 Yes, 哇 no problem, sir。哇，OK， 我跟你讲啊，我等一下啊要去开会啊，去meeting了啊。OK 啊，所以呢，你陪我的老爸看电视机啊。TV。Yes。OK， 我可以的。OK，TV 准起来，open 黄金年华。No TV now, no like that, sir. No? Remote control, sir. No, OK。可以我的老爸来了，Sir，老爸啊！爸，你这只怎么了？爸，慢慢走啊，爸。安怎我行路够有音乐的？敢有？你听看麦，预备 action。爸，哎呦，爸，有音乐嘞！爸，你的脚会弹琴呢。爸，我跟你讲啊，我有时候去meeting啊，我没有空啊，照顾你啊，所以呢，这是我请来的佣人呐，我给你介绍一下，来看，拉迪赛，拉什么？拉迪赛狗赛伊会拉袂？应该不晓拉。你叫什么名？阿公，Latisha here。学了赛你。学啊！哇，你真像我的偶像呢。Really, sir？ 像我的偶像。像你偶像什么人？爸爸，你什么时候有偶像？我唔知啊。有啊。什么人？那个李桂芬啊。李桂芬。哈，不是没结婚啊，李桂芬啊？李桂芬。不是啦，李佩芬是不？李佩芬。真像李佩芬。 In Philippines, they say I look like Lee Pei Fen also. Yeah, popular. 哇，我的偶像。Yeah. 偶像 ，you know？ 偶像 ，idol。偶像。idol。爸，你那个耳是什么耳啦？我惊伊听无啦。所以。加强了，但是我的爸爸只要听到李佩芬这3个字，通常都会能卡的，很厉害的，真的哦。你给我讲一遍。李佩芬。Sir， 阿公 ，no problem。有影啊。阿公，哇，有听到我偶像的名。
我的卡能啊！你知道吗，阿公？其实呢，老人家最忌讳跌倒、滑倒。是。你们知道，其实有60%的老人家跌倒在家里发生的嘞，dangerous。哇，你看我请的这个女佣很厉害了，她好像是百科全书一样，什么都知道啊。你这样厉害呀？那你教我要怎样预防跌倒？ No problem, sir. Letitia here. 说我们要保持家中安全跟整洁。还好 you have me, Letitia. 我帮你们安排妥妥当当。Number one， 厨房。 Kitchen，、你们要把呢常常用到的物品放在呢容易拿到的地方的架子上面。如果你要从高高的地方拿东西哦，要请人家帮忙，请拉迪舍帮忙，请 Sir 帮忙，你自己不要背起背咯。安怎讲话走音的？帮忙啊！因为意思拉迪舍 Philippine can most 他是外国人。呀，你不要背起背咯，很高，容易滑倒。嘣！是。咚咚锵，咚咚锵，咚咚锵，叮咚锵，乒乓乓。那个。 尤其是阿爸，你去这个浴室洗澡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呀。呀，张嘴阿公，张嘴。我。张嘴阿公。你放心，我5年无张嘴啊。 No， 阿公 ，I tell you， 张嘴 inside，、要怎么不要这么危险。Number one， 你要安装扶手，可以抓住的扶手，然后地板你要放那个铺那个防滑垫。对，不要紧的，不要滑咕溜了，哔啵，你别讲几摆哔啵啊！危险 ，Now we go bedroom。喂，我不用抓扶手，我张嘴的时候我抓住你就可以了。No，Letitia no 陪你张嘴 ，No。爸，不可以的。没有陪我张嘴，没有陪你张嘴，你张嘴我帮你张就好了。不用。哈，哎呦。Now we come bedroom。睡觉的时候也是有危险。睡觉也有危险。 你要在你的床的旁边放一个床头灯，晚上你去 toilet 啦，你可以轻松打开那个灯，开灯，不然呢，看无滑倒，又来，你别几摆又。 So dangerous， 阿公 ，you must take care yourself。免惊。哇，我睡觉，我陪你睡，不是他陪你睡。他也睡觉，这样我起床，他可以扶我起来，都不用开灯吗？阿公 ，sometimes 你一个人去 toilet，你要小心。Letitia 睡到叫不起来。哇，你这个西北拍款。呀。 所以你要装那个灯，安全。哇，我的请的这个佣人很厉害耶！我才请他来几天而已，他都已经安排好了。哇，我怎么都不知道啊 ！Good 嘞！哇，我觉得这个不像女佣嘞，怎样？比较像女主人。你很想对不对？啊，他讲到好像这个家全部 under 他 control 啊，女主人。 为你着想，有帮你安排妥当，省掉你的麻烦。这样明年Letitia有花红，对不对 ？Hello， 花红，你以为我爸爸以你长得像李佩芬就有花红啊？我跟你讲啊，我先给你花圈呢。你这个是什么啊？ 这个 Letitia 不错啦，这个很可爱啊。是哦，那之后还有什么要注意的 ？Of course， 还有 Letitia cooking， 所以我要你们呢全部健康。阿公 ，you must exercise， 你们注意听好，很多人老人跌
跌倒啊，就是因为啊没被人，你死别夸张了，你讲话。所以我关心你，你1个礼拜要做3次 yoga。哦，第3次，爸爸他讲的不错，你做做看，试试看啊。OK， 那不用，你拉那个拉弹力带，拉弹力带，或者是你打气功、打太极，OK。不错不错 OK 了啊！你讲的都是做这个 exercise 的哦，还有一些居家设备的都可以的使用得到啊。这样老人家哦，爸爸哦爱吃东西呀，有什么东西可以补一下来吃一下嘞？对，我肚子饿，还不去煮饭啊？哎呦，我要跟你讲，煮饭等一下我煮。我现在跟你讲要怎么吃的哈，比较有钙质，比较健康。对，如何保持骨头的强壮很重要，因为老人家啊容易骨折，或者是啊有骨骼质的那个呢骨质疏松症。我知道，骨质疏松是这样。No， 阿哥 ，No，this one is a 中风，no 骨质疏松。这个是中风。 here。所以我们每一天要摄取足够的钙质食品，强化骨骼，降低骨质疏松和骨折的风险。51岁以上的朋友，你们在哪里？你们每天需要1000毫克的钙质。1000毫克。这样我们怎么知道说1000毫克是有多少呢 Yeah, ask the teacher, no problem. 根据一名普通新加坡人的饮食方式，每天所摄取的钙质大概是700毫克，所以你可以在每天的马干当中呢，加1份富含钙质的食物。哇，那什么样的食物比较适合呢？啊哈，你下晡的时候 afternoon， 你呢可以加两地豆瓜，或者是加2片罐装的低盐沙丁盒就搞定了。不要再讲了，我肚子已经冰破。Yes, sir. The teacher cooking, no problem. 煮好了呀，煮好了，煮好了。好，我去吃。Yes， 你去吃。Sir， 刚刚不是才快哦？刚刚不是才中风骨质疏松，现在走路走得这么快他？示范而已。示范而已。所以大家要吃的健康，要有一点钙质哦。这样大2家哦听得懂不懂？有没有？哦，好。家里该装的就装，吃饱了，吃饱了，吃饱了。哇！阿公公阿吃得这么快呀！来，再次掌声鼓励鼓励！希望我们的这个保健讯息，大家都可以非常了解，由我们的这个短剧带给大家，大家可以更加的知道。是，所以保持骨骼的健康很重要哦。大哥今天换上了一套红彤彤的衣服来给我们，可以吗？大哥自己扭。你看大哥换了这么红的这个衣服哈，想必就是要跟大家来拜年喽。是的，带给大家应景的歌曲《15的月亮》，掌声鼓励鼓励。哎，佣人。Yes sir， 没有，我的老板没有教我。拉链。OK， 进去。来，掌声鼓励建斌大哥15的月亮。月到中秋分万圆，月圆人圆共团圆。15的月亮，照在家乡，照在边关。宁静的夜晚，你也思念，我也思念。你守在婴儿的摇篮边，我巡逻在祖国的边防线。你在家乡耕耘着农田，我在边疆站岗值班。丰收国里有你的甘甜，也有我的甘甜。君
工厂啊，有你的一半，也有我的一半。15的月亮，照在家乡，照在边关。宁静的夜晚，你也思念，我也思念。你孝敬父母，任劳任怨。我献身祖国，不惜流血汗。你肩负着全家的重任，我在保卫国家安强。啊，祖国昌盛，有你的贡献，也有我的贡献。万家团圆是你的心愿，也是我的心愿。也是你的心愿。谢谢。哎，71岁了，还拉到这么高，还好，还拉得到。谢谢，谢谢。好听吗？呀，这是我的歌路了哈，我都擅长唱这些歌曲了。那我接下来选了一首是我从来没有在台上唱过的，因为他们说要唱跟月亮有关系的歌，我就选了一首《月儿弯弯照九州》啊。很老很老的一首歌，希望大家同样会喜欢。老师。月儿弯弯照九州，渔船儿到处好停留。青山绿水风光好耶，雨哥哥吹的美梳头。月儿弯弯照九州，渔家的工作几时休？白天要船也不忘哎，小妹妹青春水里丢。月儿弯弯照九州，翻天的风浪使人愁。要船要吃那苦的鲜呐，可怜
长流。月儿弯弯照九州，今天一去不回头。谁叫你走上虚荣的路呀？一朝堕落一生休。月儿弯弯照九州，人生的苦乐自寻求。好人到底收场也好呀，一分的情理一分的愁。月儿弯弯照九州，谢谢。怎么样？几分？0分。谢谢啊。其实是很傻的，问你们唱的怎样？哦，等一下有个人说差不多了，哦，那我不就下不了台。OK， 接下来这位歌手，他不只是一个歌手，他也是一个具有菩萨心肠的一个歌手。他经常到泰国去做慈善，呀，非常令人尊敬的一位歌手，他叫姜志峰，带来一首《可爱的人生》，掌声欢迎姜志峰。谢谢大哥，大家好。一定要哈哈嘻嘻过一生。虽然是人人的看法不同，总会是可爱的人生。得意的时候要抬起了头，失意的时候也不必烦忧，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乐乐地度过难关，可爱的人生，可爱人生，让我来祝福你的人生。你不要痴心妄想过一生，一定要脚踏实地过一生。虽然是人人的想法不同，总会是可爱的人生。只要是一双手不怕吃苦，只要是经得起暴雨狂风，说说笑笑地度过难关，说说笑笑地度过难关。可爱的人生，可爱人生，让我来祝福你的人生。
是人人的看法不同，总会是可爱的人生。得意的时候也抬起了头，失意的时候也不必烦忧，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可爱的人生，可爱人生，让我来祝福你的人生。可爱的人生，谢谢江志峰 ，Thank you， 谢谢。哇，欢迎江志峰大哥。好，谢谢两位主持人。你好，大哥，你在歌坛多少年了？中间有一段不在。啊，是，就是2009年的时候，已经唱了38年，然后我觉得很累，我就宣布退出了歌坛。哦，然后就不知道怎么安排，就在泰国出家了7年，也借这个缘分呢，遇到很多难民的孩子。是七年后我就还俗，但是还是想说继续助养那些孩子，然后就重出江湖。是，但是你这一次呢，再次回归我们演艺圈哈、对啊受到大家的这个喜爱啦，对有很多的朋友、观众朋友都非常喜爱你听你的歌声啊。哦是吗真的，你看我的娜娜，你这种好像你的主题曲一样这样。上天保佑吧，就是想重出江湖，想说找一首歌来代表我，是然后就选了很多歌，突然间就是我的娜娜，就比较红这一首歌。那如果你在出家的那段期间哦，中秋节都怎么过啊？那个时候好像没有节了。没有节啊。你出家的时候没有手表，没有日历，所以拜节也不知道，什么节也不知道，只是说突然间你看到有很多村民上来了，你说今天是什么节日？是他们过年这样。不知道，真的不知道。佩服啊呀！那现在回到歌坛，你觉得歌唱的日子还是挺快乐的哈？对，还是怎么讲？还是希望唱歌吧。对，而且现在的目的是为爱而歌。哇，太好了！那也希望呢，您用你的这个最爱的歌声，然后传递给我们每一位朋友，还有每一个角落。是，也要谢谢大家了，真的，自从重出江湖之后呢，去到每一个地方唱歌台的时候，也得到很多朋友的支持。对，就是个人的能力有限嘛。是，对。好，那接下来再用充满爱的声音，带来第二首歌曲。第二首歌呢，终于找到一首粤语的歌，送给你一首刘家昌老师的一首《月满西楼》。再次掌声欢迎！谢谢两位，谢谢大家，谢谢老师。这是花开时候，露是胭脂出头，爱花前殷勤相守，莫让花儿消瘦。这是月圆时候，明月照满西楼，夕夜前殷勤相守，莫让月儿溜走。这般良辰美景，是这般迷愁梦。但愿花苍苍，月长圆人长久。
真是花开时候，路是燕子筑梦，爱花前殷勤相守，莫让花儿消瘦。这真是月圆时候，明月长满西楼，喜悦前殷勤相守，莫让月儿流走。是这般良辰美景，是这般蜜语成梦。但愿花儿常好，月长圆人长久。谢谢，感谢您送给您一首《月满西楼》。谢谢江志峰，谢谢，谢谢大哥，谢谢。哇，把这首歌曲呢重新的改编一下，对，富有生命力，就不一样的感觉。对，唱30-40年，功力就是非凡哈。是的，很自然。哎，我们的这个小美女哦。对呀，我们的女佣还没唱。是啊，没有了，她已经跳脱出女佣了啦。对，今天下午的时间呢，我们佩芬呢也要为大家带来一些好听的歌曲。对，第一首歌是《一轮明月照花香》，欢迎掌声欢迎佩芬。耶，来啦！谢谢大家，我们再来更多的掌声听一下。一轮明月照花香，一轮明月照花香，月下思量，我非
大家能够呢站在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的舞台，给大家演唱呢，每每呢都是一件非常欢喜的事情，非常呢有荣誉感的一种事情，非常骄傲的一件事情。关于月亮的歌有很多首哈，今天都唱了《月儿像柠檬》哇，还有什么那个月儿弯弯照什么沟啊，照龙沟啊，哦照九州啊。一轮明月照花香 ，OK， 跨越了很多不同年代的歌曲啊，嘛是有人唱到福建歌对不？啊，我一个人唱吼，较孤单淡薄啊。我们呢欢喜来唱歌呢，算是一个呢方言节目，所以嘛就爱唱淡薄福建歌嘛，爱听到恁人的声，因为我们是一起来唱嘛哈，所以咱来唱几首福建歌曲，欢迎我们的好搭档浩浩再次登场，谢谢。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啊，阮咱两个吼会当合作什么好听的歌呢？带来这首歌曲《云中月》送给大家。中月 ，Thank you。双手请继续借给我们一下哦。谢谢大家。想要听到大家跟我们一起演唱的声音，在家中的你们，在公司的你们，在线上的你，也可以跟我们一起唱一唱，好不好 ？Let's go。来，姐姐。你需要望心心相看的。后面的朋友。为爱来受苦刑，感觉自己也可怜。痴是心酸的人生。坚定，总有一日阮归期光明。关于月亮的合唱。接下来这个掌声也给我们劳苦功高艾文老师热烈掌声鼓励鼓励。甜蜜的爱情。永远使人心碎，你需要望心心相看的。为爱来受苦刑，感觉自己也可怜。真是心酸的人生。害我心内袂平静，搁阮也亲有耐性，爱你之坚定，总有一日阮归期光明。你可比云中月挂在黑暗的天顶，我有满腹的热情故事，你也有愿能平平。是你害我心内袂平静，搁阮也亲有耐性，爱你之坚定，总有一日阮归期光明。
掌声，感谢恁的拍破声。是哦，有看到哈，每一摆的好朋友哦，拢有正手倒手做这个好朋友哦，都有给我们很多的鼓励，感谢感谢感谢。人咧讲拍破声，拍好大大声，后摆你的子孙拢有好名声。是的，拍破啊声，拍好伊做咧。金gün财宝就会满布地，但是莫袂记的吼。啊，佫有一件代志要甲大家报告一来个。报告啥物？每一个拜一到拜五早起6点到10点，你会使听963好 FM 哦。是哦，卖敲沙啦，卖去敲去369哦。若是有人听的，就继续听；若无人听的吼，啊，毋捌听过，啊，会记的哦。有浩浩、思远、丽怡，哇，好有意思哦。对啊，爱给支持啦哈。什么爱给支持？爱给降支持，多，我们要讲多，给支持。爱给降支持淡薄啊，对，啊，好听的节目哈，大家呢小可来支持者，啊，爱听你的频道嘛，啊，你真大胆哦，安怎啊，大哥无伫你遮敢报吼，就是大哥无伫我遮敢报，大哥有伫我哪有敢报咧？那我甲大哥嘛报告一个啦，啊，有闲啊，啊，你8点钟啊，你看跳一跳啊，啊，有闲的嘛会使听大哥的电台啦，看你要存97啊，97块2，还是要存96块3，拢会使对，啊，上重要是你人听热闹的时阵嘛，记得爱啉我带的果啤哦，Super 咖啡。哇，真好！来，讲什么广告？拍个了。好，那节目的继续呢，我们要欢迎到的这一位，哇，我们好久不见了。哇，这是哈非常伟大的一位呢歌唱老师。是的，那这位歌唱老师呢，我们之前在疫情的当中呢，他呢也教导好多的这个爷爷奶奶，他们要参加一个比赛，叫做花样爷爷俏奶奶，那他也是导师之一哦。是他的学生呢，可以说是桃李满天下。今天下午的时间，他也要为大家带来他个人的第一首歌曲。来，带好大家这首歌曲，啦，唱一首《一支小雨伞》。掌声鼓励欢迎孙宝玲老师。谢谢大家，哇，下午好，谢谢大家。小我，你我来唱小歌，黑暗小路真歹行，咱着小心行。你甲我做阵行着一支小雨伞，雨愈大，较当顾心情也开活。
了多久啊？谢谢大家都还是呢谢谢非常的熟悉啊，也非常的喜欢。老师好，孙宝玲老师你好，客气啦，建斌大哥。哎，刚才我真的没有准备，我以为是那一首是第一首，然后我就一直在想那个歌词，你突然间跟我讲一支小雨伞，啊，我就帮夹出来唱了。而且老师吓了2次，他以为是第2首是唱第1首，第1首唱第2首。他吓到第1次的时候，第2次他走出布幕的时候，看到观众这么多，他又吓了第2次。我想，哇，怎么那么多人？哎，真的没想到这个节目下午的时候还可以那么多。下午嘞没有，你要看是谁主持的，you know，DJ DJ，Oh my God，对， 972-963，哦883听众，之前。哎，真的这一群观众，现场的观众，我们要感谢他们，请你们给自己一个鼓励的掌声。谢谢你们真的来很棒，真的，我出场的时候，哇，我说天哪！不用你预计你本来以为2排的观众而已，是吧你以为白天是零零落落的？没有，我以为是 live 的节目。哦，就是线上是线上节目而已。线上的节目，我没有去想到这个情况。是哦，所以你不用担心，其实这些都是我们的临时演员呐。对啊，他们都是我们给他5块钱的啦。是什么？他们要买票进来的哦，他嘞，们买票了对不。对？谢谢你们来 support 我们的节目，非常谢谢你们谢谢，真的真的很然后感恩。他们都感恩给很多次谢谢5块了，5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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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且还要很打起精神哦。这个票不是说要买就有嘞，对要抢要够票快嘞，手脚对，真的，要够快。我们每次开放票的时候都是秒杀的。哦，真的。所以你看啊，因为有 DJ，不要抬我们。好孙宝玲老师，我想来为什么今天我会来这里？来因为第一个时间他打给我，然后好像是3个月前吧，哇，3个月前，那么久，然后我就一口答应了，因为建斌大哥他不开口，他一叫的话，我一定全力支持。哇，因为建斌大哥，你不开口，你一叫的话，麻烦你叫一下。美丽嘞。因为我从来没有乱开口，哦，是，所以没有，不是。不是我知道因为一向来我对建斌大哥真的很好感，是从以前我们认识有在豪华40多年了有哦，豪华的剧院，对，之前我们还有那个可能比豪华更早，更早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在后台，所以我们有一段时间常合作啊，相当密切嘛。是哎，我都上到你家去，后来还是后来相当密切，后来上到他家。她还是嫁给别人。这是正确的选择。喂，嫁给你们阿爸呢？阿爸嫁给阿爸喽。阿爸你嫁给你。阿爸各有各的姻缘呐，哈，这个姻如果要缘线没有知道建牵到。斌的还有很多。哎呦，我要爆料！你们有一起吃过月饼吗？每一个好朋友我都认识，哦，而且都非常要不，好。我跟你讲，以前的孙宝玲啊，哇，怎么样真的很瘦的，不要这样了，不要再以提。前很瘦。现在也是瘦那啊。你看呢？不不要，她中间有一段时间哦，胖了3倍，那现在又瘦回来了。还好，我加油，我加油一点。其实我从来没有认为我瘦过，是你们给予我的感觉，谢谢你们。然后前面因为为什么会瘦下来，其实也不是一下子，是从2年前我就开始跟自己讲要达到这个目标，还好我做到了。然后上个月吧，我就在那个滨海湾那边，我举行了一个小型的一个演唱会音乐会。棒！然后下一个目标可能3个月后再继续，因为那边邀请，我会再继续。那边然后那边真的请不到人了。不是请不到人，怎么这么唱了3个月又回去？是唱的很好，他不所以要再知道我很有加强。空啊。我们都很有空不。是请不到人。你知道那边唱歌不容易啊，因为要申请，要很多的那个程序。然后不是一般人想上那边的舞台就上去。像我们这里也一样啊所以你们，我们这边也有高规格哦。绰绰有余，没问题的。要上那个榴莲壳哈，嗯他要查你的族谱没有？哦，有，以前看有没有吃榴你莲。清朝的时候有没有人当官？哦，所以祖宗18代要翻出来啊。Ben 呐，伊的意思是讲哦 Ben 啊，伊有做一个演唱会啦，触动他呢去保持一下，然后可能运动啊、节食啦、餐饮啦都比较健康一点，对吧？哦，你得嘿爱看注意下面呢，是就是本身我们对不起，我们艺人的一个自你身。讲福建话，讲福建话。哎，讲福建话真好听呢。
阮妈妈是唱大戏的啊。歌戏啊，原来如此我啊！来听看麦，歌戏，歌戏你也要唱？我不会啊，我就会今仔来走啊这个很厉害了。啊，你紧就爱照料了。是，妈妈是唱大戏的哦，对，哇，厉害所以厉害小的时候厉就跟着妈妈害在戏班当中，没有在戏班，我妈很快就被我爸给骗走了。骗走。所以，但是其实呢，在好几年前，我跟孙宝林老师一起合作的时候，我学习到的他的一项事情，就是突然间我就觉得，奇怪了，为什么宝林老师在后台一直拍照，一直拍照，一直拍照，可是这个也要拍照，跟人家拍照。后来他老师就跟我说了一句话，说，其实我们要活在当下，然后呢，现在呢，我们有这个手机那么方便了，可以这个拍照的话，过几年后啊，好几年后，其实呢，都是回忆啊，当然真的都是回忆，是记录哈，而且很方便哈。以前还说要冲洗照片，还要去到那个冲洗店，现在所有的照片都在手机里面啦，就永保的这个回忆哈。所以刚才建明大哥一到后台，哎呀，赶快抓这个机会，我们几个人拍了几张。是，对，太好了，真的。现在拍照跟以前不一样，对，现在真的要看角度。我要看角度呀，对，因为人老了要看角度。别使笑太大，不要随便拍，有一些角度西北拍垮了。你不是零死角吗？就什么角度365度啊？对，我是360度。对，我拍后面更好看啊！对。那么我们要不要借由我们宝林老师呢，来祝福大家在中秋佳节 ？OK， 给大家献上您的这个祝福，好不好？好。祝福大家，因为最近遇到好多事情，认识很感慨的人，认识很深的，或者是很心痛的，都一都不在了，所以会有一个感触，真的很遗憾，有很多东西很想做，所以我觉得真的要及时做，不要再等了，真的，如果你看到任何人，如果你想向他表达你的心声的时候，就把那句话说出来的好不好？然后尤其是回家的时候，记得跟自己的父母一定要表达您的心里面的那个爱意。如果你的父母还在的话，怪不得你刚才急着跟我拍照，有需要这么急吗？所以就是对你的爱意。哎呦，你没看我长得这个样，有需要这么急吗？活在当下。我要祝福大家，真的身体健康，心想事成。年年如意，真的，我们谢谢大家。活在当下，活在当下呀！那我们接着下来还有一首歌曲的时间，对不对？为生命欢唱，为青春欢唱。好 ，Come on everybody！ 我就为大家带来这首《为青春欢唱》。再次掌声鼓励，欢迎孙宝林老师。谢谢。度过青春好时光，让那友情洋溢心头，燃烧你心房。这是一个美好时刻，与你同欢唱。晴空万里，随风飘荡，充满着希望。张开我的双手，飞到你身旁。有你来陪伴着我，欢笑那么多，我们同欢唱，情比流水长，人生一项美好时光，与你同开创。让那欢笑伴我度过青春好时光，让那友情洋溢心头，燃烧你心房。这是一个美好时刻，与你同欢唱。晴空万里，随风飘荡，充满着希望。张开我的双手，飞到你身旁，有你来陪伴着我，欢笑那么多，我们同欢唱，情比流水长。
生理想，美好时光与你同开创。张开我的双手，飞到你身旁，有你来陪伴着我，幻想那么多。我们同欢唱，千里流水长，人生理想，美好时光与你同开创。谢谢，力十足。谢谢孙宝玲老师。哎，我要谢谢一个人，好，来，请艾文老师，我从来没有跟他配合过。天衣无缝艾文老师天衣无缝谢谢你这2首歌曲，我很顺利的把它表达完，谢谢他，我们也给他一个鼓励的掌声。谢谢2位老师的专业，谢谢谢谢来，请到后台休息，谢谢好谢谢我们待会儿呢还有歌曲哈，对所以好先不要走开哦。好，你们有开心吗？有欢喜不？有欢喜不？有暑假不？有欢喜就好哈，上重要就是大家哈爱暑假爱欢喜，因为我要来呼吁大家，等一下帮我们做一个反馈啊。这个反馈呢很简单，依然呢是有 ice cream stick 啊，你们就投进箱子里面就可以了。已经有做过了吗？有没有给我们咕咕咕咕咕？很熟练啊。首先呢，我们会问大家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是不是第一次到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那等一下呢，你们可以放是或者是不是。可以等一下呢，我们的主办单位可以分给大家啊。如果你是第一次来，你就放在 yes； 不是第一次来就放在 no。第二个问题要问你们的年龄层是65岁以上还是65岁以下，请投好好。那么第三个问题是，请问大家对我们节目满意吗？请大家踊跃的放在满意。另外一个不要看他，不要看他。OK 好，您认为今天在节目中呈现的这个健康的一些讯息，对您有没有这个用处哈？那你可以放有用还是没有用 ？OK？ 那下一个是您会跟友人分享今天所得到的一些讯息，好像叫你们要吃的比较有营养一点，然后家里呢的这些设备，对哈，然后你讲会还是不会？那么下一个表演的门票，大家买了没有啊？是的，也再次跟大家呼吁一下呢，我们下一次演出呢将会在10月9号下午3点。另外，我们11月13日和12月11日已经开票喽，大家呢也可以到我们的柜台购买。另外呢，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为了配合中秋节，特别在天台花园装置了6个巨型的月饼。稍后大家可以去顶楼参观，顶楼啊，然后拍照给我们看。是的，记得 tag 我们啊！所以大家谢谢你们踊跃的支持，一定要来捧场哦。那多拍几张照片。那请看大荧幕，下一场你们会很好奇我们的主题是什么呢？请看。哇，我们下一场呢将会是凤飞飞，喂，是我的偶像呢，我很期待哦。接下来在节目之前呢，我们要来跟大家大合唱喽！哇，有看到我们凤飞飞所有的艺人哈，到时候他们也会演唱了一系列精彩好听的歌曲。是的，那接下来给大家带来这首应景的歌曲。说到中秋节，怎么能够少了这首歌呢？是，希望呢大家跟我们一起来合唱这首《月亮代表我的心》，一起唱好不好？今天要听到你们的声音啊！来，一起唱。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我有看见你们。我的情也真，我的爱也真，月亮代表我的心。大声啦，不够啦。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我的情不变，我的爱不变。月亮代表我
已经打动我的心，深深的一段情，叫我思念到如今。换你们唱。就是这个感觉。你去想一想，你去看一看，月亮代表我的心。中秋佳节，祝愿大家所有的愿望都能够实现，跟你的家人好好的聚一聚，吃吃月饼，赏赏月，品品茶。不要忘记了哦，待会可以到我们的顶楼跟我们的大型巨型月饼拍照哦。一定要拍哦！轻轻的一个吻，已经打动我的心，深深的一段情，叫我思念到如今。又到你了，Let's go！ 国神，几分？几分？你配分。想一想，你去看，你最大声，月亮代我的心。 One more time！ 你去想。月亮代表我的心。欢迎喜来唱歌，健康又快乐，下个节目再见。祝福大家中秋佳节愉快！谢谢西门华姐、黄宗基，谢谢线上的朋友，万事如意，小心哦，慢慢来，不要推挤记得哦。出去投票哦。投喜欢，棒，赞，谢谢。拜拜，一峰。